这是庄士光老师为 LibriVox 所提供的录音《唐诗三百首》第24首《宿王昌龄隐居》，常见。宿王昌龄隐居，常见。清客清不切，殷勤为高魂。兄弟老比我清光有为君，茅顶小花影，夜阳珠太闷，一夜下西去，西山乱火滚。完。LibriVox 录音是公众所有的。